情爆发首起航空机上群聚，案760确诊女机师感染源找到了。案765在机上已经有症状哦，那她的血清抗体也是阳性哦，所以研判案760、769在机上是受案765感染，所以是一起所谓的航空机的感染事件。20号指挥中心新增3起确诊病例，除了案767是印尼入境船员之外，案765纽西兰籍男机师，还有案766日本籍男机师，2位都是案760的同事，3位在12月12号同班机一起飞往美国。而案765早在航程中就有咳嗽症状，却没有戴口罩，因为最早发病，研判他就是感染源。这几个刚好都是货机的机师啊，所以他没有载乘客。但其实，在疫调中还发现，案765在11月29号就曾飞往美国，12月4号返台。依照规定，机师居家检疫只要3天，因此他在有传染力的期间，8号到11号这4天还有开车外出吃饭、爬爬灶，活动范围都在台北，但到底详细去了哪里，他却说记不清楚。指挥中心急追足迹，他没有记录的记录时间、地点的习惯哦，所以针对他去的地点哦，我们今天就一直还在了解哦。为什么机师在密闭空间可以没戴口罩、有症状还可以执勤？爆发首次机上群聚，指挥中心认为机组人员的防疫措施有必要做调整，防堵破口。新闻陈张耀轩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